大白羊说哭就哭，说笑就笑。如果你想给白羊戴绿帽，那么请做好迎接移动炸弹的准备。毕竟白羊是一种撕逼撕到炸，打架打到怕的生物。宝宝们不作死就不会死，不想自己死或者小三亡，就千万不要惹白羊。对现实的金牛来说，如果想给他戴绿帽，那么请把所有的钱给他，人才绝对不能两失，失去了人就必须要回所有的钱。请把我送你的包包、衣服还有食堂饭卡都还我，谢谢。失恋时也不忘挣钱的金牛如是说。死缠烂打、穷追不舍是天秤被戴绿帽后的第一反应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亲爱的，为什么不爱我了？我这么好，这么美，为什么你还要离开我？你他妈为啥要离开我呀？总之，无论天秤怎么做，也改变不了被绿帽这个事实。完全不 care 你离开还是不离开的双子，根本不关心是不是被绿帽了，反正所有人都是他的备胎。喂，宝贝，今天我们在哪里？失恋后十分钟，双子的立刻焕发第二春。腹黑的天蝎绝对是完全的笑里藏刀型，他怎么能容忍这么屈辱的事实存在？敢给我戴绿帽，必须想想该怎么杀人灭口、毁灭证据了。这本柯南不错。宝宝们，如果你不想突然消失在人间，那么请不要给天蝎座戴绿帽子，因为你戴不起。如果摩羯被绿帽了，那么他会秒变特级工作狂，理智的让人害怕，精确到毫厘的时间安排，顿时让你产生一种冤冤相报何时了，潇潇洒洒忘掉好的深刻体验。果然大家都挺忙的，想那么多干嘛？狮子的第一反应，完了，完蛋了，这下怎么办？我被绿帽了，我的同学怎么看我？我的朋友怎么看我？我的西大姑、八大姨、楼下神通送外卖的小哥怎么看我？喵喵喵喵喵。反正呢，狮子就是特别在乎周围人的看法，不管快不快乐，都要活在别人眼里。敢爱敢恨的射手会当面问清楚自己为什么会被戴绿帽，然后第一时间潇洒走掉，就算要在被窝里哭，也肯定不要让对方知道。你配不上如此完美的我，做人嘛，一定要像射手这样，与其哭哭啼啼自取其辱，不如痛痛快快分手。处女是不甘心的代表，在被绿帽的第一时间，她肯定会眼泪淹死你，用鼻涕甩死你，夺命连环催魂call，不停的拉拉扯扯，哭哭求求，会让你瞬间有一种是不是在被她报复的感觉。不过这些都是暂时的，给她一点时间，你立刻成为路人。只怪当初太年轻，是人是狗分不清，谁年轻时没遇见几个表，一辈子那么长，不经历几个人渣怎么能长大。失恋了，但是我成长了。来自被绿帽双鱼宝宝的深夜朋友圈。玻璃心的大巨蟹在绿帽这件事上出奇的坚强，说到原因，一个是安慰自己反正可以找新的，另一个是男人哭吧哭吧不是罪，何必要口是心非那么累，痛痛快快哭出来，反正也没人发现。